13爷吉祥。起来吧。13爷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不是答应昨晚教我骑马的吗？怎么失约了？不是四哥替我去的吗？是你13爷答应教我骑的。昨晚上太子拉着我说事儿，所以才没去。好了好了，行了，今儿晚上我去教你，行了吗？一定。一定，你等着。嗯。哎。哎，这个若曦啊，真是的，她凶起来的样子，简直就跟要吃人一样。难怪这古书上说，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。她这叫有个性，与别人不同。哎，四哥，你就跟她骑了1次马，就突然这么有见地了啊？你别看骑马是可以看出一个人的真性情。你别看若曦平常谨慎笃定，但她心里却有大无畏的犯险精神。她的勇敢是从骨子里透出来的。嗯，看来四哥是越了解她，越欣赏她。13阿哥，你在这太好了。明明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今晚我们准备再一次夜间雕羊，这次我一定不会再输给你，要你好看。今天晚上？你有事儿啊？我跟人约了去教骑马，要不咱们改天吧？骑马有什么好教的？你就陪我去嘛，别让大家扫兴嘛。走了。你去吧，反正我晚上有空，我来教他骑马。好吧，既然我四哥愿意教骑马，那行，咱们雕羊去。好，走走，谢谢。走啊，快点。四爷吉祥。免礼吧。奴才今日白天当值，有些乏了，晚上就不劳烦四爷了。奴才告退。放开！这不就是你想要的吗？四爷若喜欢用强的话，奴才没有反抗的余地。我为什么要用强呢？走吧。